你能让我回到十年前吗？如果当初不选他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就算回去，结果也不一定会改变。不，我一定不会让自己再爱上他了。好吧，爱我，不爱我，爱我，不爱我，爱我，他根本就不爱你，嫁给他只会让你变成这个暴躁的黄脸婆。我是十年后的你，我不信。在你出丑时，他根本不会帮你。带出来真丢人，黄脸婆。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我带你去洗一下。他会越来越抠门，只给自己花钱。有钱和朋友出去鬼混，没钱让我买件新衣服。是不是还差点？喏。没事儿，这个月我省点就行。这件衣服你喜欢好久了，送你。哇塞，你怎么知道我喜欢这个？谢谢你，亲爱的。还有，他最大的毛病就是花心。生完孩子，身材都走样了，真带不出门。待会儿要去哪儿？傻瓜，你会永远爱我吗？说什么傻话呢？我会爱你一辈子。对，他会永远爱我的，他只是不爱你。如果曾经的爱都是真的，那是什么让我们物是人非？姑娘，我想变年轻。正好，我想变老。别人都是想变年轻和美貌，你怎么想变老呢？我想辞职。自己创业，就你又没什么经验，先踏踏实实挣份工资吧啊！我从小到大哪件事不是听您的呀？我现在已经26岁了，您就支持我一次吧。你就是让我想给你钱呗，你就是我垃圾桶里捡来的，别得寸进尺了啊！我都怀疑我是不是他捡来的。你妈也是为了让你好，小伙子，你别嫌我多嘴。如果你只是为了让你自己变老，你也只是从一个没有经验的年轻人变成一个没有经验的老人。你所受的磨难啊，都是你最宝贵的经验。那我不管，反正我就想变老。好吧，我帮你。哎，我真的变老了。哎，等等，你把包还给我。装什么东西啊，这么沉？都是些换洗的衣服还有睡袋。你没有住的地方吗？为什么想变年轻呢？我儿子6岁的那年走丢了，我找他已经找了20年。要是我能年轻点，那么找到他就能多一份希望。你刚刚说你多大来着？26啊。你就是我垃圾桶里捡来的。